再打开。那这个是零线火线，任意接就可以了。这个搬上去就 OK 了。这边接进水，进水口从这边进。这边进，如果是蒸汽型的话，接蒸汽从这边接；电加热的话，这边不用管。这是排水口，接排水管，可以排到明沟里面，也可以用那种 PVC 管子接管子排到室外。